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9月11日暗新闻，我是嘉豪。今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您知。国内在今仔日增加2个对菲律宾入境的病例，其中有一位是雄雄生产的菲律宾妇人人，医院到目染病怪检验。因为假喙암防破指挥中心规定，台湾生产的病面喙암拢爱更 MT 加 MIT 的更印才会当出货。日前，高雄少女失踪风波，检警也查到嫌犯的太太甲朋友是共犯，也发现其他少女的影像，怀疑因是犯罪集团。国内在今仔日又搁增加2例对菲律宾带病入境的病例，其中有一位是菲律宾籍有新的妇人人，伫居家检疫期间说是雄挺腹长，特别生产，去到病院进行采检，说检出甜病，都出现医院感冒染病例，上紧在明仔载就会公布结果。国内阁新增加2例武汉肺炎菲律宾境外移入的病例，第497例是菲律宾籍30多岁女性，8月29甲厝内的人做伙伫菲律宾经过香港转机来台湾探亲，出外的前3天检验结果是阴性，8月30入境的时阵嘛无症状，采检嘛是阴性，所以伫咧集中检疫时阵紧急生产。伫咧生囝前，病院搁一个采检才确诊，正做国内头一个感染的产妇，目前母仔囝拢无代志，红爷仔性命丁上嘛真稳定，红来做国内年岁上细汉的居家隔离者，会搁采检。怕这个在羊水里面是不是会吸入，然后造成这个感染，所以我们当然今天会做检验。指挥中心表示，过去捌伫咧水皮、胃等等的所在发现新冠病毒，无仔囝感染的几率是3%，虽然无悬，毋过确实国外有出现相关的案例。好加在3房的医护人员拢有做防护，所以无医护人员需要居家隔离。若是另外一个新增加的病例，第498例是台湾籍60多岁男性，今年1月份去菲律宾做工课，7月份伫咧当地捌发烧确诊，8月初8出院，9月初9入境的时阵安排采检，各一个确诊是阳性。在台湾，我想会感染几率真的是很低了，尤其是他一进来之后就到了这个集中检疫所。对，那他除了他的另外的一个小孩之外，他也不会接触到其他的人。曾仁雄表示，今是第2届感染新冠肺炎，目前也阁无法度证实，除非甲个案进前伫咧菲律宾确诊的病毒来培养，用2个来进行比对。毋过个案2个月以来各一届确诊，嘛无排除讲是进前未着的时阵所流入来病毒。若是第497例新生儿采检结果，预计12中就会出来。记者综合报道。调查局中期组查到台湾头一间违法的地下喙암工厂，而且因是食人的名，假做是喙암国家队。调查局也把所有的生产设备以及着材料全部扣押，初步估计已经有75万袋喙암交予药局甲供应商。另外，中华和平公司的中国喙암也会当转到本地买的药局退货。伫婚林有民众买到无供应的喙암，这批喙암是对倒位来，阁爱详细追查。调查警员入去新北市设置这间厂房，3台机组也在运作，当场要求停工，也当场查扣，包括用配部压条顶制作喙암的原料。调查局接到线报，积极工厂改用喙암国家队名义生产制作一般喙암，也过无政府核准的许可证号，叫熟悉生产线。针对被仿冒的公司，国家队的口罩部分，它有用相同的 CAN10的字号，检验字号。跟那个所谓的制造许可的证号，还有生产批号都完全一模一样。调查局人员查扣3组机台40多万片成品，甲大批用品部压条顶原料，甲半成品。中期组指出，这间公司为5月开始买入机台，7月开始生产，改做喙암国家队厂商外包装，转卖予下游药局甲供应商。目前生产交付75万片，不法获利500多万。它的鼻梁线两侧只有打上2个印记，就是4方形的印记，小小的印记。Made in Taiwan 这个字样它跟所谓的口罩下缘中间会有留一段的距离。中期组表示，这是台湾头一间地下喙암工厂，检方也以诈欺甲违反药事法定罪嫌，将姓黄或者前向法院声押核准。今时也有厂商涉事，也爱扩大清查。中华的和平公司进口的中国这个喙암，消费者一透早也赶到药局退货。我呢，这嘛只跟大陆做的，我唔是啊。统计起来是大概卖了180几盒出去了。大家如果有客人回来，我们就是如实就帮他去做更换的动作。中华关卫生局指出，业者已经向卫生局甲检察官约束，会负责退货的代志，也会汇报退货进度，保障消费者的权益。
另外，伫婚姻启动有民众要75压喙暗，发现拢无更印，甚至连 MIT 的字拢无。首相也赶紧将技术问题喙暗回收，退钱予这位民众。这批喙暗来源有缘爱厘清。记者综合报道。针对着最近难着中国会喙癌的问题，疫情指挥中心的指挥官陈时中下晡也亲身来说明，对9月17日开始，国内制造病面的医疗喙癌，拢爱等 MD 加 Made in 台湾的更印才会当出货。最近国内连续查到有喙癌国家队的厂商用中国做的喙癌，假做是台湾做的医用喙癌，影响到台湾人对性命这喙癌的信心。指挥中心指挥官陈时中下晡临时出席疫情记者会，亲身出面来向民众发声。从9月17日开始，所有国产的病面医用喙癌，特别拢爱等更印才会当卖，希望民众会当放心。在实名制这个经过我们这样在整理过，有钢印，大家应该可以放心；在市场有钢印，大家也可以放心。陈时中表示，食药署推出强制标示的规定，包括病面医用喙癌必须要做回等 MD 甲 Made in 台湾等等的更印，标示爱离边啊1.5公分，而且字体悬度袂当比0.4公分更较细。针对这个代志，新北市长侯友宜表示，若是更印的方式有效，加一个保障嘛是真好的方法。但是烦恼劳工有过劳的问题，会加强劳检，确保劳工权益。过程怎么样做到细腻跟到位，也确保劳工团体的工时不能过长。我们新北市也会在劳工检查这方面不断的持续加强。陈时中强调讲，更印的机器是政府制造的，未来要求买性命侪喙癌，一定有2种更印，提供予民众来入办。要求无卖了的会进行回收，超商预购的部分会当办一期才去领。若是市面上自由买无更印的合格医疗喙癌，会当继续卖到12月16为止。到12月17，所有无标示的病面医用喙癌全部拢爱回收，若无上当会当处罚200万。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地检署侦办立委受人诬洗案件，涉嫌诬洗立委的太平洋流通前董事长李兴良，伫顶个月初4去予台北地方法院裁定受押禁见。李兴良日前也向法院申请拒保听押，法院伫投资者裁定准伊1000万交保。裁定书的内容写到，李兴良主张家己已经全部招认，口径为老老实实，无篡强灭证的记录，而且法警讲家己已经破病，需要赶紧去做手术，才会向法院申请到拒保听押。法院伫投资者裁准伊1000万交保，也限制出境出海，也限制居住。外交部长吴钊燮今仔日向美国的亚特兰大国际关系协会发表视讯演说，讲到台湾未来会开放美国鸦片进口，今年是强化台美经济好时机，推动 BTA 谈判是上界好的开始。另外，美国的参议员 Rubio 也致函予美国的国务卿 Pompeo， 呼吁赶紧安排驻京 Craig 访问台湾，展现美国想要促成 FTA 的决心。Craig 有机会上紧伫后礼拜就会来访问台湾。政府宣布放入 BTB 部进口，可用当作是台美签订 BTA 的关键。美国国务院嘛用会举办台美经济甲商业对话来回应。外交部长吴钊燮车站向美国亚特兰大国际关系协会发表线顶演说，强调讲，今年是加强台美经济好时机，推动 BTA 谈判是起点。The U.S.-China trade dispute and the COVID-19 pandemic have changed the global economic order and accelerated the restructuring of global supply chains. It is a great time to strengthen the Taiwan-U.S. economic partnership. As mentioned, talks on the BTA will be an excellent starting point. 吴钊燮指出，台湾因应疫情的表现真好，已经和台湾正做各国签署双边贸易协定的优先对象，呼吁各方应该支持更较斗败台美经贸谈判关系，以向优待美国联邦参议员卢比欧。车站嘛致函予美国国务卿蓬佩奥，希望安排驻京克拉奇赶紧来访问台湾，这是表现美国促进自由贸易协定 FTA 的决心。另外，卢比欧嘛表示，美方应该派驻签代表来参加前总统李登辉的告别式。根据了解，克拉奇会伫咧17至19来访问台湾，19会当参加李登辉的告别礼拜。另外嘛传出日本前首相孙喜朗会来参加。
到日本的前首相森喜朗将访问台湾，参加李前总统的追思告别的事情。台湾跟日本的双方仍在研议当中，目前还没有确定。森喜朗8月份就捌为着悼念李登辉带团来台湾，即个以特使身份来，伊加18节包机到台湾，再到出席个别礼拜，而且伫咧东港登去日本。总统府是回应讲，针对相关的代志，外交部继续甲各方保持密切联络甲沟通，但是有确定的消息会过来说明。记者综合报道。为着要反对有3百种的美国猪肉进口，国民党宣布要发起食品安全公投，对12开始党主席江启臣的带头去到各县市号召来联署。不过，行政院长苏贞昌却认为讲，国际也未有标准的时阵，国民党就进口有300种的美国牛肉入来。国民党这款的行为，就是为着反对，就要来硬要反对。反黑箱。顾时安，国民党文通会主委王玉明带党内的同志摕连署书画口号，宣布要启动食安公投，呼吁全面站出来，拒绝有莱克多巴胺的美国猪肉进口，搁要伫全台湾22个县市东部展开连署。真的需要所有反对瘦肉精美猪进口民众通通站出来。那这个6日呢，国民党就要展开第1波的这个串联行动跟联署哦。第1阶段我们预计这个联署应该会非常的顺利哦，因为1阶段我们的目标希望是1万份的联署书。第12第1天，党主席江启臣会亲身领军号召全面联署，唔那是公投。国民党伫库嘛举办面对莱克多巴胺美猪进口食安问题座谈会，找专家学者讲莱克多巴胺的影响。主妇联名环保基金会强调，立场就是零检出。风险评估、风险管理跟风险沟通哦。那目前这几个环节，其实政府都做得不够。既然是药，它就一定有毒性，量多了一定有毒。那只是要怎么样把它的风险降下来。国民党反对美猪的动作不断，行政院长苏贞昌煞批评，在也未有国际标准的时阵，国民党个进口有莱克多巴胺的美国牛肉，如今是为着反对来反对。政府依据国际标准科学的证据，要就牛肉、猪肉进口做有效的管理，并且明白的标示。国民党却一缓过去，那还要为反对而反对。我们觉得国人可以评评理。苏贞昌认为政府唔哪会让台湾行出去，拍开国际贸易之路，而且嘛会守护个人健康。美猪开放、调野攻防各自出招。记者郭彩郭俊玲台北报道。今年5日节连假期，国道5号塞车塞到30点钟。所落来中秋甲双十连假，除了有分流措施以外，交通部长林佳龙伫今仔日搁再宣布讲，民众登记若准是坐客运，用租车的客约去拍车票，车票钱上侪会当减少到200块。车塞真长，看无真棒，警方赶紧进行疏导，希望会使互交通恢复顺畅。今年的5日节连续假期，国内各个景点拢来了真侪游客。国道5号更加是连续塞了32点钟，民众是一堆怨言。为了避免相关情况在中秋连假搁再出现，交通部除了提出匝道预控、高乘载加国道夜间免收费这相关政策，部长林佳龙搁再增加推出优惠的新做法，要来鼓励民众坐大众运输工具。好，包括票价优惠、转乘优惠，还有到达这个目的地的这个车站，可以呢，在地有缴，做到无缝接轨。以台北到宜兰花莲来讲，至少可以省半小时以上的时间。就惊所有车拢开上国道，交通部即摆甲宜兰花莲总共29间的租车业者合作，民众即要坐台北花莲、台北宜兰的客运到当地租汽机车，回程摕到租车证明，机车用退100块，汽车200块，租车也优惠，上限拍到25节。公路总局有估，即摆客运部分中秋连假东部有估应吸引34万人次坐车。年轻人应该比较会选择搭客运，但是我家庭感觉还是会自己开车。要玩几天那种，可能就是附近地点玩一下，就是开车的话比较方便。但是如果直接要去一个地方当天来回的话，就客运就好。立原定实施到10月底，安心旅游国内旅游补助即阵传出经费无够，计划可能提前划停。为少民众烦恼中秋甲国庆出游的计划被影响到，对此林佳龙也讲，即摆立法院通过纾困3.0的预算，将搁再补助到10月底。记者综合报道。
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日前有一位高雄少女失踪几啊日，是去互禁伫新竹的套房内面。检警针对着嫌犯深入调查，发现泄露的嫌犯甲伊的太太以及着2位朋友，根本就是斗空好势，那协助伊来犯案，甚至阁消灭证据。伫7日暗时，法院下押核准，检警也根据着影像，怀疑还阁有其他的少女受到迫害，无排除因就是犯罪集团。 你做了什么事情？我对不起我妈。解构一下好不好9月7日，伫咧警方的介护之下，涉嫌诱拐少女泄露的主嫌，甲泄露和姓王的2个朋友，做伙互押去警局侦讯。毋过第一时间，泄露主嫌的太太甲朋友3个人拢去互检方无保退回。毋过嘛，因为3个人的口径颠颠倒倒，互检方怀疑3个人拢有参加拐骗少女。7日暗时，阁向法院申请扣押禁见核准。主任被告3人犯罪嫌疑重大。 又被告或有讨论如何湮灭证据，或有删除被害人手机讯息、丢弃被害人手机之行为，有事实主任有湮灭证据之余。检方小连续还原泄露主嫌等等4个人因手机对话记录，所发现甲小女藏起来所在3人早就知影，而且阁做伙暗砍。泄露的主嫌因太太甲姓的被告，除了斗相共提供食食以外，嘛照泄露的主嫌的指示拐骗警方。若是泄露的被告收3000块，甲泄露的主嫌甲小女手机内底对话台调，而且摕去单。另外，主嫌的太太向警局骗讲因翁失踪，阁加一个罪名。把他先生就藏在夹层，那再去谎报他先生已经失踪，所以谎报失踪的部分是使公务员登载不实罪。 那他先生藏的那部分是藏匿人犯罪，他们应该是大面积的去做这些事啊，不可能只单纯一个，然后为了一个这样子慢慢用，我是觉得不太可能，应该就是集团式的办案。去藏人的房间，佮用心计较来拐骗，毋但是被害少女的爸爸怀疑，因是有计划性的犯罪集团。团公检方嘛都查考相关资料，发现其他的影像，无排除讲佮有其他的少女受害，会来做后一波的调查重点。记者综合报道。 台中高美湿地的附近中油的台中供油中心发生油管漏油事件，经过环保局的追查，发现漏出来油已经污染到部分的地下水。到这个月7日，已经抽出8200立的油甲水。环保局表示，虽然无污染到高美湿地，不过中油的记录真歹，会当依照着水污染防治法，甲因上悬罚到600万。 环保局人员甲导游做边仔的水质产油，确认抽出来地下水是毋是遭到污染？位在台中清水的中油台中供油中心厂区的导游槽技术供线破去，造成燃料油外泄。环保局人员顶个月开始来到厂区监测，要查出泄漏点。8月31日发现污染了。事实上，我们在9月初，因为它已经泄漏，已经影响土壤地下水了，依水污防治法，请他陈述意见中。 台中市环保局甲及时监测采起，也要求厂方乌涂骹的管线，确认渗漏点的所在。环保局讲，因为启动高检测污染科学的调查，发现台中供油中心的土壤甲地下水品质拢无正常。伫查到漏油的所在了后，赶紧修复。 虽然无影响到高美湿地，不过中油污染已经有侪摆记录。2018年12月底，除了油管破去污染8里北3码头，去年3月王田供油中心被验出地下水的苯超过标准。今年7月，台中供油中心传出红红拿的油管泄漏，回收油水30公升。不过就在8月31日发现泄漏规模更加大，截至这个月7日，已经回收8200公升的油水了。 我们在整个库区周围都有一些监测井啦，所以可以掌握整个油库的情况。那而且它这个油库距离高美湿地的游客中心大概还有将近600-700公尺。中油表示，最近2摆泄漏事件是经由自主压力检测发现无正常，技术管线伤过老旧。 有计在今年10月完成老旧的管线汰换。而台中市环保局讲，7月份虽然接到中油通报，不过8月却是无主动通报。伊有情节严重，会依照违反水污染法，相当来采取600万的罚款。记者综合报道。 伫咧台南客家发生农地去放大路石，也就是路底泡的问题。经过逼出8条，讲这个业者买工业区的用地乌土去卖，竟然用路石蹲倒转去。这个买土地钱，竟然是甲公家银行贷款。金管会也表示讲，详细内情该去了解。 农地红会田高达3万栋的路石，台南客家非法掩埋案，
离环团甲立委公布了后，台南市环保局展开清除的工作，嘛加重裁罚，开出72000块的罚单。不过当地里长指控，有搁较侪农地甲工业地互非法回填，甚至有的工业地伫透过买卖了后，成功向中银、河库、台银等公股行库贷款过来亿。指控业者乌涂出来卖趁一笔，非法回填需要废弃物搁趁一笔，做的根本是无本的生意。我就是怀疑他们就是差不多一个诈骗集团，犯罪一条龙，大家都连在一起了。这个检察官已经有要办了。下早时立委陈昭华搁一届开记者会，指控业者无本生意趁真大，请检调追究不法，嘛来追讨不法的利益。针对公股行库贷款予涉嫌非法掩埋的业者，金管会讲需要进一步了解。如果他是一个我没办法追踪到，他是一个很干净的企业来借钱的话，请问我怎么判断？我如果知道是一个被裁罚的企业来借钱，我当然可以处理。地方里长强调非常愤慨，因为已经检举过6届，但是台南市环保局人员进前说离检察官现勘的时阵，误导讲罗塞是再利用产品，会当回填工业区，造成案件来无起诉。因伫时空甲地点的指控顶头有所错知甲误解。记者林文王庆中台北报道。新老国际这间公司伫今年5月发生企业工会理事长去放石头路的风波，落尾也演变到去向劳动部申请不当劳动行为裁决。在下晡劳动部裁决会进行最后一摆的询问听词，真侪工会代表会去到劳动部发声，希望劳动部着爱公正，和争取权益的工会干部袂当受到资方的打压。这一次今天的裁决，能还我一个公道，让我回去公司上班。对今年5月从石头路到这阵已经过了120天，前新老工会理事长陈俊国伫公司做了15年，本来一路安稳的工作，却是在担任工会干部了后，一切拢变掉了。感觉公司就是在压榨，有一些是主管机关他们自己去查，有些是工会接到检举去查的。因为有工会的存在，公司才会恢复比较正常，像加班费这些东西。还有公司石头路资方指出是发生作业疏失，也为了暗藏疏失编制不实文件，叫同仁假造客户签名，破坏劳资信任。不过陈正国澄清，迄件维修案件是依照惯例来处理，结果却是伫主管机关互严格检核，引发后续事件。工会指出，会向石头路推测甲工会继续来争取会员的权益有关系。譬如2018年的499之乱，工会陪同全台劳检。要去年的变相减薪水事件，拢是可能的因素。前面13年没有参与工会的事务，从来没有被评为表现不胜任。同样的工作，现在最后2年却马上被公司用不胜任、用诚信的问题去予以解雇，这是我们非常看不下去的。依照他的专业去判断。这一方面的这个事实和理由，是不是有违反工会法的事情或其他法律的事情，不会有受任何影响。做出决定之后，会在20天之内送达到双方当事人手中。对了，这案件劳动部召开不当劳动行为裁决的最后询问庭书，最新决定了后，会在20天内底各地双方，若是最终认定雇主头家这方面违反工会法，会要求回复理事长的原则，并且采取头家这方面。而新老国际是表示，专案遵照劳动部的裁决处理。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人讲水火是无情。伫中国广东的珠海市，今仔早起9点外，伫一间饭店附近发生加速爆炸意外。有民众表示是卖电动车的店家导火爆炸，才会牵连到隔壁的餐厅甲汽车修理厂发生加速爆炸。军方表示讲，这件事件救出9个人，其中有3个人受伤，详细事故原因搁要调查。大楼庆祝乌烟伫冲天顶突然。糖仔个庆祝会引起激烈的爆炸，围观的民众惊甲四围走，消防第一时间赶紧出动11台消防车，动员55名消防员到场灌救。伫经过1点多钟的拍火，总算将火控制掉的，抑个一度传出有255人受伤，后来官方澄清是误报。那么整一个事故是造成了3名群众的受伤，那么其中有2名是轻伤，有1名是属于烧伤的这么一个情况。那么现场是转移了这个遇险的人，大概是9人。
有咩辦法啊？你鋪頭有冇事啊？这件家族爆炸意外发生伫中国广东珠海丁湖饭店附近。12早起9点半，当时1楼卖电动车的商店突然大火烧起来，地处隔壁餐厅甲修车厂的家属小连续引爆5分钟内2度爆炸，其中1、2楼商店火势上严重，用个爆炸原因也爱进一步厘清。另外，伫中国福建的宁德市是拄到淹水灾害。汽车泡伫水内无法度叮当，驾驶一度要变就车顶避难。因为宁德市顶地欠雨，官方宣布车北车到进行人工降雨。想未到市区伫车北下道突然落大雨，严重淹水，当地民众将目标寄向官方人造雨水量错误造成。我们本身就是降雨，今天本来是比较大的，但是因为这个人工增雨。就把这个降雨量肯定会放大，有一定的关系，但不是说下这么大的雨是完全人工增雨造成的。面对民众质疑，官方指讲城市设计排水令到无法度承受第时集中降降雨才地水淹水，敢是甲人造雨有关系，无继续说明。记者综合报道。伫咧哥伦比亚有一个46岁查甫人，因为违反着防疫规定，去互警方解拘留，所发生好亲像去互警察的电击枪、电视的意外。这段影片压开了后，也引起民众的示威抗争，示威冲突也造成9个人死亡。因的总统也答应讲会详细调查。哥伦比亚首都波哥大示威者坐在第2摆行上街路，抗议警方暴力执法。继续2后的暴动已经知影造成至少9个人死亡，几百位民众加警察受伤。46岁法学院学生2个囡仔爸爸欧多涅兹，本礼拜早前和警察一直使用电击枪攻击，最后送医死亡。影片和伊好朋友翕来了后，传出引发大家生气。几百位民众集合在司法警察局来示威，有的向警察献石头，有的伫警盾顶面喷漆，想要替欧多涅兹讨回公道。警察是用催泪瓦斯加闪光弹还击驱散民众，场面失控，敢若亲像伫咧战场共款。Básicamente se están vulnerando todos los derechos humanos, el derecho a la protesta, el derecho a la vida, el derecho al respeto, el derecho a la dignidad. Y no es justo que con la plata de nosotros se le pague a los policías para que nos protejan y nos están vulnerando. 当局表示，车闸暴动造成全国56个警察局防破坏，8台城市公车被放火烧去，175位民众受伤，其中66个人遭到轻伤。哥伦比亚警察在去年的反政府游行中，绝不多摆被控执法超过。这摆政府虽然答应会彻查整个事件，民众也是感觉真生气，更加怀疑正义根本无得到伸张。Reiteramos que tenemos evidencia sólida que pondremos en disposición de las autoridades, de la Procuraduría General de la Nación, de que no solo hubo uso policial el día de ayer, sino uso desmedido de la fuerza, en particular de armas de fuego. 根据警方讲话，欧多涅兹因为伫街路上甲朋友啉酒，违反防疫禁令，互警方带到警察局拘留，无想到就此一去不回。那么也涉嫌滥权的警察已经做到停职，并且等待调查。记者综合报道。接下来，咱用上紧的速度来关心国际疫情。法国初10一日的确诊人数要到1万人。法国政府11也赶紧开会讨论新的防疫措施。伫西班牙发生一间国小内面有6位老师检出治病，这间学校也先暂停上课。受到疫情影响，新加坡航空也宣布要裁员4300人。另外，巴西的死亡人数也已经来到13万人了。过去这1、2礼拜，法国病院愈来愈无用，医护人员发现3月到5月期间的疫情高峰，敢若搁再出现，加护病房使用率增加，尽管无达到4月时的高峰，不过已经开始烦恼了。Et on a depuis quelques semaines maintenant la réapparition de ces cas, alors qui réapparaissent maintenant en nombre un petit peu plus important. On a quand même encore des capacités. 法国初10通报，过去24小时一天新增加确诊9843例，是疫情爆发以来上悬的纪录。超过38000人死亡，是全球第7。当局讨论搁再实行封锁做法，总统马克宏希望新做法袂伤过严厉。En permettant de continuer à vivre, c'est-à-dire d'éduquer nos enfants, de soigner les autres pathologies, de protéger les autres patients, et d'avoir aussi une vie économique et sociale qui d'ailleurs nous permet ensuite de nous payer la 西班牙巴斯克自治区一间小学关起来，也是改革开学了后头一间，因为几个老师检查出阳性。Yo creo que lo podremos observar probablemente a partir de la semana que viene.
Ha habido, como saben, fechas diferentes de entrada al colegio en las diferentes comunidades autónomas. En algunas se ha producido de manera escalonada, en una semana, 2 semanas. 新加坡航空车则宣布裁员20%，相当4300个职缺，是成行有史以来裁员人数上最纪录。3个时已经暂停招募新人，有亏白补，并且以员工提早退休、自愿离职者无工方式下减1900个职位。受疫情影响，航运量大减，6月整体载客量破了99.3%。离全球第3大的感染国巴西，确诊总计420万例，将近13万人死亡。官员对疫苗抱着真大希望。北京科兴升机对巴西圣保罗州受试者第3阶段临床实验顺利，预计2021年初列入全国疫苗注射计划。伫这进前，巴西甲英国、俄罗斯拢签约采购，不过英国牛津大学甲药厂阿斯特捷利康在临床实验最后阶段已经暂停，因为一个病人出现不良反应。记者综合报道。美国的 Microsoft 车集发布声明，提出今年总统大选 Trump 甲拜登的阵营，拢去互罗西亚、中国甲伊朗的网络骇客攻击，包括着甲选举有关系的顾问公司以及着重要人士，拢去互骇客点名做记号。不过大部分的攻击拢是失败的。米嫩公司指出，2016年俄罗斯骇客入侵民主党希拉里阵营，偷摕电子邮件机密的事件，晚2个月一直发生。总部设伫华府，拜登甲几回民主党政治人物的竞选顾问公司 SKDK， 做着5个军方、情报机构有关联的骇客组织模范嫌的锁定。媒体向克里姆林宫发言人派斯科夫查证，予伊驳斥，这是无影无迹。米嫩加密中也表示，一个代号在可能的中国骇客团体，也对拜登竞选团队参至少1名甲川普政府相关的重要人士进行攻击。伊朗的骇客组织福斯福鲁斯今年5到6月间，是想要政治背景甲川普竞选团队相关的网络小户。不过，米嫩表示，到目前为止，这个网络攻击多数拢无成功。随时用早伫8月初，美国政府单位就捌警告几个外国政府势力，想要介入11月总统大选，影响美国选民的投票意向。拍票寻求连任的总统川普，找到伫摇摆州密西根的竞选造势活动，批评对手拜登是美国史上上害的总统候选人。If Biden wins, China wins. If Biden wins, the mob wins. If Biden wins, the rioters, anarchists, arsonists, and flag burners win. But I wouldn't worry about it because he's not winning. I don't think he's winning. 2天前，伊伫北卡罗来纳州造势活动，佫是安尼形容阿辉背景出身的民主党副总统候选人何金雷。People don't like her. Nobody likes her. She could never be the first woman president. She could never be. That would be an insult to our country. 何金雷找到伫关键摇摆州佛罗里达争取选民支持，以追问案记者伍德华先册所压出的川普言行，批评川普的防疫无作为。He knew the facts of it. 5% potential lethality. He narrated all that in that conversation. In February and January, he had all this information, yet he held rallies. He suggested that to wear a mask is a sign of weakness as opposed to a sign of strength. This is the President of the United States. 记者综合报道。中国解放军最近特别进行大型的军事演练，总统蔡英文早起特别去到空军防空飞弹连视察，搁再强调国土主权绝无退让，民主自由坚守不退的决心。另外，这2天伫东部外海也出现中国情报船，可能是针对着飞弹试射进行收集情报。有专家认为讲，中国的动作拢是伫咧转移政治焦点较济。中国解放军连续2天伫台湾西南海空域大规模实施海军操训。总统蔡英文在早起特别前往视察空军防空飞弹连，并且颁发加彩金。讲话这段时间以来，共军要台军事演习非常的热，各种有关防空假信息真济，勉励大家爱记哩保家卫国的信念甲决心。我们国土主权寸步不让，民主自由我们是坚守不退。这是我们保家卫国的信念和决心，请大家一定要铭记在心。
强冠盐分区离台湾将近只有90里。前2天，台东南苏甲花莲外海也出现中国侦察船，技术针对九平基地飞弹试射进行侦搜。国防部强调，拢伫掌控甲严密监控。另外，选伫这个开设操演，也是因为位置都是适合中国河占南的水下走廊。根据公开资料的盐分军力来看，加强台湾时期想要带来选转移政治焦点的成分较侪，比较多样，但是规模有限。所以不会是一个正式作战的一个行动啊，也就是它在就是做恫吓的意味。中共呢，它最近的操演都是政治7分政治3分军事。苏志云讲，攻击动机有2个，第一是因为中共伫中印边境议题陷入两难，所以要对内部武装做出转移焦点的行动，所以可能以这种大规模军机行动作为战略手段。不过，学者分析，这种行为也踢到铁板，明确向国际社会说明，中国就是科学中的麻烦制作者。记者综合报道。中国的海峡论坛第19举行，国民党派前立法院长王金平去参加。不过，中国的官方媒体央视却认定王金平这座行程是要来讲和的，甚至有风声讲王金平阁替总统蔡英文寄话，希望延续恶法。这款消息一出来，国民党秘书长李乾亮就讲，王金平无做使者，敢若代表国民党针对着讲和的言论表达抗议。伫这个两岸气氛真紧张的时阵，要伫咧9月16代表国民党带团去中国厦门参加海峡论坛的前立法院长王金平，这座行程的目的，还有敢是有可能甲中国全国政协主席汪洋来会面，嘛受到大家关心。佮传出讲王金平会代替民进党来传话延续恶法，毋那总统府否认。国民党秘书长李乾亮嘛强调讲，伫咧车站下晡的一场党内会谈内底，王金平讲无这回事，纯粹是代表国民党去。他没有说要帮蔡总统是什么传话当使者，没有这回事。人就还未去中国，毋过率先互中国官方媒体央视的节目讲，台湾去互中共的军演惊到，这抓去是要去求和，嘛要做民进党团委的人引起争议。国民党目前嘛已经向中国国台办来抗议。昨天半夜，我们已经跟国台办提出严重抗议啊！这个破坏了两岸的和谐。这个交流，如果对方有回应，我们才会有继续往下走啊。当全世界许多国家都在抨击中国种种的作为的此时此刻，很有统战意味的这个论坛，国民党却还是要派人去。这种时候还被中国方面做成是求和。实在是非常的不值得。这段讲王金平是去求和的节目影片嘛，已经向台掉。苏贞昌提醒，国家有法律甲政策，希望做这种行动的人要好好啊思考，而且要想看卖感受这个价值。国民党嘛认为讲，中国媒体的言论对两岸的互动是无帮助，而且有轻视台湾的纪律，无希望未来阁出现这款的言论。毋过，伫咧中共军方一直来扰乱台湾的时阵，中国的官方媒体阁发动攻势，嘛，互王金平这个代表团长每一步拢爱行甲真细致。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台北的大屯火山已经封认定是活火山，就学者认为讲火山要活动会有一寡现象通好预测。不过，也有学者认为讲日本北发生火山的烧气喷发害死55个人，这寡烧气要喷发进前是无通好判断的，但对火山的了解犹原是伤过少。白烟一直喷出来，空气当中拢是硫磺的味。民众来阳明山的小游客，会当伫真近的距离来观察火山的喷气。大屯火山已经确认是活火山，学者真侪界表示，喷发进前拢会当看到前兆，有的是几啊天进前，有的是用年外的时间才看到。毋过应该袂发生天光了后发现火山爆发无法度应变状况。但是咱对大屯火山的了解也是真有限。我们要彻底的把火山的岩浆库、它的几何、它的形貌、深度，不止大屯火山、龟山岛底下，我们都要弄清楚。第二步，一场公听会顶悬，相关部会官员甲专家学者受到邀请来讨论，要安怎建立火山防灾安全网。若是过去提出大屯火山可能是活火山的学者，宋庆阳是笑讲当年去互骂甲真惨，红批评讲是乱讲话。毋过即马证实是真的，伊嘛提起讲火山爆发无得开当预测，毋过火山的滚水器若是喷发的时阵是无法度预测的。日本牛角山2014年的时阵就捌发生过，而且造成55个人死亡。它在山顶上
布置了所有的火山的监测的一个工具，可是它还是发生，而且在无预警的发生。如果它有任何的预警的话，它就不会引起那个登山人，因为死亡最多的是登山人。万尾火山若是爆发，4科野民众要安怎接受第一手的消息？科技部国家灾防科技中心指出，已经建立完成的细胞公布服务系统，会将火山喷发的信息纳入去。目前嘛已经建立咱的官方口罩，民众加入去国家灾害防救科技中心的官方口罩，而且订阅了后，地当即时掌握到上新的灾害资讯。记者综合报道。今年到目前为止，一直无风台登陆，各地头水库的水位也是继续伫咧减，特别是北部地区上界大的水库翡翠水库，塘好底水量存到一半较低，石门水库也存4成外。不过水利署表示讲，根据着气象局未来3个月天气预测，雨水会增高。水库内面水会互相资源调度，强调11月进前用水的量暂时无问题。9月份到今，抑阁无啥落雨。北部地区上大水库翡翠水库是9警报，对应过有效欠水量9成，感觉敢若剩5成，水位149.6公尺，嘛创今年上低水位的纪录。翡翠水库的那个降雨量啊，大概只有历年的一半。未来3个月的气象预报资料去评估啊，那到11月啊，我们水库那个供水还是无虞东北季风来的时候，大概11、12月的时候，也是我们重要的可观的净流量啊。那翡翠水库有效欠水量有警报，石门水库的水位嘛落真济，有效欠水量已经无5成，来到4成7，创这几年以来9月份上低纪录，水位230公尺，强要保袂掉。另外，供应德科的新德保级水库有效欠水量嘛落超过7成，敢若剩6成8。由翡翠水库支援板新地区的水量，从去年我们大概最高可以到达每天63万吨，目前正在逐步的提升，希望达到每天72万吨以上的用水。石门水库的水就能够有余裕来供应桃园地区，甚至支援这个新竹地区的用水。水利署表示，顶礼拜捌利用封闭的时阵，伫咧石门、宝二、永和山并伫顶的水库实施人工增加雨量的作业，尽量增加水库的欠水量。毋过洪水期落雨的状况无好，水量一直无法度有效增加，可能会冲击到万东。另外，德科半导体甲工地业用水的需求量较大，若是佫无落雨，到时阵打水期来啊，毋若工业用水无够，民生用水嘛互人烦恼。记者综合报道。教育部对96年开始推动学海系列计划，补助大专学生出国学习短期课程，或者是海外实习。不过今年受到疫情影响，已经有1200多名学生提早回来。有的国家因为疫情关系，增加短期的课程，一直到实习暂停。教育部表示，同意学生甲资格延到明年的10月底，看疫情才来做拍算。坐登徛大学的实验船，到奥克纳瓦参与各种海洋生物，甲来自他国交换生同齐学习出游。107年9月到108年8月，伫日本的一年交换，为高考大学生林炳如带来真侪改变。从中学习到很多不一样的实验技巧，那并深刻体会到日本人他对他们专业的热忱跟他们的执着。那这过程呢，虽然很辛苦，可是我觉得我不后悔。顶如真欢喜有出国交换，眼界甲态度拢无共款啊！今年3月完成双联合规，毕业了后更加直接就业。正大传播学院的张东学讲，一直梦想去美国读册甲工作，专程来吸收经验。只是全球的疫情继续，规划有一寡被拍乱。目前的话就是跟对方学校延到明年8月嘛，然后在这期间就是在找奖学金的资讯。教育部统计，今年大约有5200名大专生接受学海系列计划。今年2月疫情爆发了后，到8月底已经有128号1280名学生提前终止回国，取消出国还是放弃出国。除了学生毕业，无法度享受奖助还是补助，明年10月31进前犹原保持资格。那你先有计划规划来，真正能不能执行或做调整，与时俱进嘛。也许2月、3月、4月，随时比较各国解封，签证好申请，因为签证也是个问题，班机也不多。教育部强调，学校拢有计划，那苹果会当出国，尊重大学自主，袂干涉。学海计划袂因为疫情停止，只是要互更加大的弹性，互学生甲学校去应付。记者综合报道。
教育部鼓励学校按太阳供电设备，高雄就要到30间的学校设供电球场。不过时间的过程，却也发生着伤着树啊意外。着校长表示讲，对学校来讲，供电球场的好处比歹处搁较侪。不过要做进前，学校也是爱甲居民沟通。早起第3节课，凤翔国中学生伫球场运动拍球，拢唔惊拍到日头，因为那球场头顶有这么多供电板。学生更喜欢在里面活动。平常的时间、下课的时间，他们也会自己就是带着自己的球，然后过来去享用这个球场的一个方便。凤翔国中是全台第1座供电球场的学校，2年前是校长家己直接业者，把4个篮球场变做供电球场，学校免出钱，每档阁会当收1/1，差不多4万外块的花费。不过供电板毕竟不是厝顶，会使炸好。以遮阳为主啦，然后因为它是杂项工程做处理的，所以它是太阳能板那个拼凑起来，所以中间多少还是会有一些漏雨的一个状况。后边我看了，我后边嘛去观察其他校因的处理的状况，发现了即卖厂商伫这个部分因的改善非常的好。看到凤翔国中的案例，高雄、屏东愈来愈侪学校拢咧起供电球场，也是供电停车场，煞传出伤着树仔的咧，亲像小港的中山国中边仔30丛大树，树尾拢互人扯掉断头。其实进前树仔拢遮尔悬，其他学校嘛有甲树仔断头刷走的情形，有的树仔敢若剩树身，实在介可惜。断头是高雄市修剪作业规范明文禁止的，因为它上面写会导致树木生病，甚至有死亡的风险。那未来它新生的枝条都很脆弱，很容易断裂。那为什么我们要再去为了发电去赚钱那去做这样的事情？进前伫屏东，嘛有学生家长不满供电球场可能会牺牲囡仔活动的空间甲绿地，种电测树仔的争议愈来愈侪。你先爱甲校内还有社区的民众先去沟通，看这张树仔是要安怎处理。政府应该成立一个树木保护的委员会，去把关审核相关砍树、移树，或者是涉及健康活的枝条，可能砍可能5公分直径以上这种比较粗的。都要经过相关的一个评估。护树团体希望政府伫设供电设备，应该要优先起伫厝顶，减少争议。未来其他学校若要起同款的球场，恐惊嘛爱思考绿地生态的问题。无只日日校园煞来伤害绿树，就失去原地保护环境的本意。记者陈家军为做高雄报道。伫咧嘉义滨乡的大树野庙，旧历7月4日拢会举办祭典。上届精彩的就是最后一天的送大树爷，透过火化方式送大树爷离开，一路下沉沉，有影是足热烈的。半暝的时间，嘉义县民雄乡的街仔头大树爷游行队伍准备接要出发。全台4大普渡之一的民雄大树爷活动，今年结合夜市甲表演剧动来举办，希望因祈求平安，嘛带动观光发展。这个大树爷饼要火化升天的最后的一段，伫遮看到遮济先贤大德拢来参与，伫咱今仔日的唔是礼拜日，会当讲甲遮安尼徛甲满。因为传说摸到大树爷抓过的身上会因消灾解决，所以游行经过的所在，民众拢会烧钱来摸。因伫旧历7月有遮闹热的情况，所以嘛有真侪人甲大树爷活动当作是民雄的过年。火化升天，会当讲是大视野文化区，也是过去传统300多年以来都有最高潮的一天，嘛是大家期期待待，就是要送咱的大树爷火化升天。甲抓过的大树爷火化了后，嘛代表今年大树爷活动的结束。县府指出，因为结合附近夜市甲表演，所以预估带来将近40万的观光人数。地方嘛表示，希望透过连续3日成功的活动，保庇台湾早一日脱离疫情的影响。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伫咧屏东的阿伦一古道，目前是由屏东县政府管理，逐工限制300人出入。不过出口煞一个大东关，大东关也捌争取会当对大东入去。总算伫咧今年得到屏东县政府的同意，对10月初开始，逐工开放50人会当对大东入去古道。
阿龙一公道伫10月初一开始地动伫台东县达人乡南田村入去啊，县政府邀请团体来试行，下过台东、屏东两县交界塔瓦溪，行过一段700公尺的海沙坡，就开始进入高度上困难、上cao的观音山。虽然高度敢若180公尺，啊，毋过沿路爬行是真考验体力，啊，毋过会当徛伫咧国境上南边的所在来看美丽的东海花。差带氧气筒而已，很漂亮，海岸线很漂亮。阿龙一公道总长有8.4公里，是早期先民往来台湾南部甲东部要道，嘛捌是二战时期的军事重要道路，即马变做观光高道。屏东县伫2012年开始关制逐工限价300人对向海入去，啊，若是台东县一直到今年才得到屏东县政府的同意，会当到南屯村来入去，嘛会当促进观光发展。他为了要防止美军从后面追击他，所以他在这里埋设了很多的炸弹。然后把这里直接整个就炸毁，然后就整个就没入海里。其实是一个开始，因为我们会搭配着我们南田整个达人乡的一个部落游程以及部落厨房。县政府表示，10月初开始对南田村进入阿龙一公道，逐工限制50人，啊，毋过爱伫咧8天至30天进前提出申请，嘛爱准备个人的证件，而且伫咧检查站完成登记了，才会当入去。记者综合报道。号做台湾现代舞之标的蔡瑞月，1921年伫台南出世，高中毕业了后去到日本学现代舞，落尾返来到台湾专心投入舞蹈，将伊的一生奉献给舞蹈。蔡瑞月文化基金会伫2021年要将伊的特别的这经典作品，透过演出，让大家来熟悉这位台湾的舞蹈家。蔡瑞月规世人奉献给舞蹈，累积丰富的演出，阁有500外出的编舞创作，用舞蹈关心社会文化，跳出台湾这片土地的生活故事。拄则看到迄块舞是我跳蔡瑞月老师编的舞叫《追》，啊，伊是描述咱原住民。少主的故事，伊就是日月潭的发现的一个过程，就是一个勇士伊离开伊的庄仔头，啊，伊去甲山内去，算讲因要变一个勇士进前，拢有一个类似成年礼的这种过程啦。今年是蔡瑞月舞蹈社建筑物落成100年纪念，每年2021搁拄好是蔡老师100岁铭记，基金会特别办100年追思活动，重现蔡瑞月的经典舞作。嘛有老师伫迄个为日本回来，伫个太平洋顶头的船顶，伊编创的《印度之歌》，迄算咱台湾有记录开始，应该是算第一期的现代舞啦。啊嘛有女巫，啊搁有新的阳伞。个食欲少女、傀儡上阵，啊，像傀儡上阵嘛是描述老师一生的一个真重要的故事，啊，嘛会使咱讲是一个最重要的台湾第一期的人权舞作。创立超过1甲子的蔡瑞月舞蹈社，早年是世界甲台湾舞蹈交流的重要一口，唔但培育出侪侪舞蹈人才，嘛替台湾留下珍贵的文化资产。因为舞蹈本身就是我们文化资产。那是我读大学时阵，我知影咱的台湾有一个这么突出的舞蹈家，他的整个生命历程是这么有力量。我觉得对我的启发一定是不同的。当时是封建社会，女性的地位是无遐尼进步啦，所以伊有相当的某种女性的觉醒意识。啊，这个觉醒意识，透过舞蹈的这个现代舞蹈，伊是一款解放。认真单纯将家己奉献给舞蹈，蔡瑞月女士虽然并无以女性主义者称呼家己，但是伫当年，伊用舞蹈展现自我意识，用艺术创作出家己的理念，进一步以实际行动冲破传统社会的捆绑。记者杨淑晴、谢桂林、高宗仁台北报道。假日时啊，伫要来，明仔载气象，咱也做伙来看卖。北部地区对26度到33度，
中部地区对25度到33度。南部地区对25度到33度。东部地区对26度到33度。咱来看外岛地区，对26度到32度。一路未来3天气象。新闻最后也带观众朋友来到罗西亚看手工做的模型厝，也感谢您收看今日的AM新闻，我是嘉豪，咱再会。大家讲一句台语有意思。大家一个观众朋友，大家好，真久无见面啊，我是丸啊。咱今仔日要绍介是会互人这上、遐上的白琴。白琴是日语的外来语，写做母爱白可应琴。白是表示外来语的第9调，琴第2调。白琴通常伫较温暖、较湿的所在较侪，尤其是伫天气较烧热的时阵。只要是定定湿湿、搁烧热的环境，就是真适合白琴生长的所在啊！乌生，今日甲我白唱啦，我着香港卡啦。这上诶。若是日日到晚，拢甲尾仔穿条条，翕伫袂通风的鞋仔内底，就真够得到香港脚。台湾的天气真烧热，真侪人拢会得到这款病。这无啥啦，只要照先生的吩咐落去食药啊、抹药啊，就无代志啊。啊，若白琴去为着指甲，指甲会变高，湿地会变甲落落，佫会有歹味。一般咱就甲叫做臭甲。若阵白琴去为着头壳、身躯的皮肤，就会引起头癣还是皮癣。咬老寒的人皮肤会有一笪一笪白白，这叫做白癣。互白琴感染到的所在，定会痒，有时佫有小可疼疼，所以患者会一直去咬。不过一直咬是无法度止痒的，甚至佫会扭皮，皮肤会裂开，有时佫会发细粒的水珠啊。白琴产生的病症，虽讲大部分拢毋是严重的大病，不过得到嘛是真艰苦，真无爽快。若去画着，就紧去互医生看哦。六白琴、香港脚、臭甲、白癣、扭皮、皮肤病、水珠。热天若是流真侪汗吼，就赶紧洗好清气，7号搭会当避免白菌的感染哦。今仔日的大讲一句就讲到这，多谢观众朋友的收看，咱后摆再会。
公司第几台，接落来请收看咱的节目。